记忆在一个晚上里面，为什么我记得大明星遇到大明星，他主动过来跟我问好，然后要不要一起合照？我记得这件事情，而不记得说我去结账的时候到底付了多少钱，找了多少钱，就是代表说有些在同样一个事件之中，有些点是我们比较容易让我们震惊的，让比较容易记住。那第三是莱斯托夫效应，就是说特殊与众不同的东西，我们比较容易记住了。就可能说，我们常讲说哦，有的时候一个歹徒，我们在警察在追歹徒的时候，有时候问说，哪个路人你有没有看到，或者问商家说你有没有看到谁？但是如果一些比较奇装异服的人出现的话，那些商家路人可能比较容易指认出来说，对了，有一个人行为鬼鬼祟祟的，我印象特别深刻，就类似像这种情形出现。除了这些人之外，概念这也是很讨厌的人，就是那个教学事件9大教学事件跟那个学习阶层的人，他也提出来说，记忆力有几个记忆的策略，包含了注意的策略。他认为说注意力有选择、分配、警戒功能，会自动寻找刺激，所以我们必须要重视注意力编码提取这不同里面的方式。我们就是人会有选择性的注意，或是人的注意力可能会随着时间而减弱，或者说注意力可能会随着说他自己觉得说是不是值得注意的东西而去改变。必须要考量这些因素去帮助你去记忆这样。接下来是编码的策略，他认为说我们可以透过持续性的念一个东西，或者说让这个东西变得有意义化，变得说字根字首这种有意义化的东西去把它精致起来，让自己记得更熟，或者说组织化，把彼此之间的关系连接起来，或是透过自己记某段课文之中，就想到那段课文它有什么图片去连接起来这种。它的记忆策略里面还包含了说一些提取的策略，就一些方式联想或是激发，或是一些情境依赖、一些关联的东西。就刚讲的，记忆段知识就想到那一页里面有什么图片连在一起。有别于这些记忆跟遗忘理论之外，还有包含了讯息处理理论，还包含了说，那我们怎么去学习陈述性的知识，就是一个事实性的知识就主要包含机械式的学习策略，包含了说在短期注意力里面，我们怎么引发注意怎么运用多码运用，就是说同时念、同时看，或是同时做动作，这种多码运用，或是一元几组，刚刚讲的单字拆解起来背，或是电话号码拆解起来背，比较容易记得起来，或是运作回旋、复习之类，不断的重复 review 这样子。然后 LTM 这时候我们可以透过集中跟分散练习之间的那种搭配，就同一个时间全部学这个东西，集中火力，或者说等我们这个时间点内容换同个时间点，数学科一定某个单元我一定要读到完为止，我才能够整体能够知道它前后关联性。可是读了一段时间之后，我觉得疲累了，疲乏了，觉得说好像没办法再专心，我再换一个学科先看，之后再回过头来看数学这样。另外还有包含轨迹法，我们怎么透过记得说这个知识里面先出现什么，再出现什么，或字勾法，就透过我们学到某个概念之间可以去联想到什么概念，再可以联想到什么概念这样，不是关键法说我们比如说我今天学习存在主义好了，是不是能够说出存在主义里面的核心理念是什么？就像是说重视人本精神重视情义的面向重视存在的价值对于什么无情命运的抗拒等等之类这种关键核心概念之间的。最后是主观组织法，我们通过自己怎么把它主动建构出自己可以习惯理解的方式，这是比较机械式的学习。有意义的学习就等于说上面比较策略性的被补的技巧了。有意识的学习是说我们要重视读书不能不求甚解，我们这理解才能够真的记得包含说理解上下的处理，整体先看，再看部分，或是部分再看整体。那涉及到像刚新旧经验之间怎么搭桥那种连结，还有 SQ3法，这个是重点。
老师很喜欢考，请问 SU 看法分别是对应什么项目？包含浏览、指引、阅读、记忆、那个附送、scan， 然后 question， 然后 read， 然后 remind 或什么 review 这样子。然后这个善用读书技巧，就把自己觉得说重点的地方划线啊、圈词啊、做笔记啊。另外还有一个程序性知识的学习技巧，有别于陈述性啊，就是可以，就是有别于说知识，我们比较常看到知识性啊的东西，程序性的东西比较像是说开车吧，或是打篮球、散步上的，我们透过不断的练习开车之后就，或者骑摩托车，最后就可能不断的练习可以记得住这样子。跟讯息处理论另外有关的是还包含了后设理论，所谓后设认知理论的，后设认知理论意思这个意思蛮重要的，就是说对于认知的认知，我认知到说我现在正在认知，我知觉到我现在正在知觉，个人对自己认知历程的认知及调节、评价、监控自己思考能力，就跟刚 Bandura 讲，跟他学生讲的那种自我调节啊、自我监控、自我目标啊、自我强化那种类似的东西，可以让我们去随时监控自己学习的进度，去做调节的机制。它跟讯息处理论有关的是这个思维啊，它一般而言我们认为说包含聚链性思维、扩散性思维、定层思维跟试探性思维。聚链性思维就是去找寻一个在很多想法之中去找寻一个固定的做出一个结论出来，说我们今天学到很多东西，我们做一个归纳出来就只有1、2条原则。然后扩散式思维就是说，那我们今天有一个现象，大家来想想看有什么不同看法。小明说 A， 小华说 B， 小强说 C， 那还有什么办法？希望越多越好这样子。定层式思维就是说，我们希望说，让你一步一步的说，你先知道什么，再知道什么，最后知道是什么。然后试探性思维就是说，那大家猜猜看有什么，这个答案是什么？我们先假设看看，推估看看这是什么。另外跟它有关系的，讯息处理有关是创造力、创意思考教学，现在也是一个蛮流行的一个，近10几年来都是一个蛮流行的趋势。我们要创造思考，也要批判思考。基本上创造力的思考，那包含了几个要素。托浪斯提出来的流畅性，你思维要很敏锐；变通性是说我们不要固着于固定的想法，而知道变通跟变化。独创性是我们可以想到别人没有想到的地方。精密性是说，虽然说我们是强调创意，但是我们这个创意必须要内部要严谨性，要经得起细致的，不是一个随便天马行空乱抓一通，那是没有意义的事情出来。对，这个你说无中生有，有中生新。不过这个4个东西是蛮重要的重点，就是希望大家能够记起来、背起来这样子。另外创造思考的阶段还包含，这是另外一个 Wallace 提出来说先准备期、酝酿期、布朗期、确证期，准备进入到一个好像一个准备调试心情，做一个准备，最后才是提出一个酝酿出一些也是现在找好像培养灵感，最后那个灵感突然就这是怎么样子，然后确证说这个灵感是有用的这样。另外还有一些新的跟讯息处理有关，是脑相容理论。它是认为说，人脑处理的方式是平行上部处理的，然后很多认知、情意、记忆交互作用，然后自然学习行为是有脉络性。其实这个脑相容理论就有点像是说，我们知道我们现在开 Windows 的视窗嘛，然后有时候早期他们认为说，我们脑袋同一个时间只能够处理同一个讯息。但是脑相容学习理论，他认为说，我们脑部有很多不同的脑功能有不同的面向，很多在我们处理讯息的时候是不同的区域同时作用的。然后同时而且此外同一个时间，我们可以同时处理很多不同的讯息。比如我现在边在打字，但是你跟我聊天，我还是边打字边跟你聊天，或是我现在开车的时间，我还是可以分神出来。有点像是分神的意思可以分神出来跟你聊天干嘛之类的，或者说我现在虽然是学习认知的知识，但是其实还涉及得到情感的要素，比如说读出师表的内容、知识性的东西，但是我就觉得说什么独怆然而涕下，就是说显得好感伤等等之类的这种，就是说我们脑袋里面不是说
像 Windows 的那个什么系统里面，我们不是一次只能开一个视窗嘛，开一个程式，是同时好几个程式在处理，而且好几个程式之间还是可以彼此交互作用这样子。那另外有一些怎么在教学上应用里面，就注意而言啊，就是一些讯息啊，一次只提一个问题啊，给学生代打时间去思考，然后短期记忆里面就不要过多的，然后帮助学生怎么透过一元几组去，或是关键字那些刚学习记忆的策略去学习。长期记忆里面可能就比较跟认知学习有关，要帮助学生理解建构知识，而不是塞给他东西而已，强化新旧经验的理解这样子。主动建构知识就可能跟刚刚讲那个啦，布鲁纳的发现式学习啊，自己去探究，自己去建构知识。还有第二个跟那个奥苏贝尔有意义的学习，帮助学生建立起前导主体，让他新旧经验之间可以在要领概念跟附属概念之间建构起这个关联性出来。还有重视编码的原则，重视帮助学生记忆说哪类知识可以放在一起思考啊，哪类知识你想到什么就可以想到什么，想到什么就可以想到什么，最后是多元分两的方式。最后一个学习有关的理论是人本主义的理论。其实这派理论里面认为说，与其说强调行为主义刺激跟反应之间通过训练的方式让学生去习惯，或是认知学习理论里面强调学生如何去探索知识、探索事实、事物，去发现原理、原则，或是建立起知识的意义的观念，然后主动去建构知识，或是像讯息理论里面重视学生如何去记忆啊，如何去把讯息做分类，去把它分门别类归纳好，然后怎么去需要的时候怎么去提取出来的观点之外，人本主义认为说我们要重视那个情谊的部分，重视我们学习不只是学习知识，是学习到人类的需求啊、意愿，考量到每个人自主学习内发的是外在那种技巧性的东西啊，或是协助性的东西。重视我们学习是为了自己生命的提升，而不是说为了外在目的的学习这样子。主要代表人物有马斯洛，他以学生为重心学习的学习理论，他认为说学习不能外授，只能内发，学生自主学习，然后老师不能强制这样子，重视学生主动学习的潜力。另外，马斯洛也提出一个需求切析论啊，包含了说基本的需求，又叫缺失性的需求、匮乏性的需求；第二个叫成长的需求，又叫积极性的需求、进阶性的需求。包含了说生理需求，就吃得饱、穿得暖；安全的需求，就是不被坏人、不被野兽攻击；归属感、爱的需求，就是我们属于一个家庭，我们被人爱，我们属于一个团体，被接纳那样子。自尊的需求就是说，我们必须要跟自我评价一样，我们要确认说我们自己活在世界上是有价值，而不是可以随便被人家歧视或贬低。这基本身为一个人必须要满足的需求，不然那可能就社会心理可能就可能不平衡，导致不健康、不好的情形。成长需求是说，除了基本的需求之外，我们还有一些想要获得更多知识啊，想要追求更高远理想的东西，包含了求知、求美，还有追求自我实现，怎么通过连续满足去达到一种就是高峰经验对，我就是做这个事情，就是一个有意义的、让我很满足的东西，最后甚至自我超越的需求。虽然我已经做得好了，能不能够好还要更好这样子。那基本上这有一个早期有分成5个阶段。生理的需求、爱与安全的安全的需求，然后爱与艺术的需求、自尊的需求跟自我实现的需求。然后接下来另外一个 Rogers， 他比较像智商辅导的倾向，他强调以学生为中心，重视老师对待学生要真诚一致，然后无条件的积极关注别人，要有同理心这样子。然后一些原则可能大家有时间自己看过就 OK 了。基本上，人本主义思想在教育上里面强调全人教育、品格教育，重视价值澄清，让学生去透过不同价值之间的辩证讨论，去决定出自己的价值，不是老师塞给他说你应该怎样，而是让学生有机会去思考、去体验之后，去建构出属于自己，或是
跟人家讨论之后，形构出属于自己的价值观，然后都是协同教学、活动学习，还有开放教室这些东西。基本上我们的那个有关于学生学习历程的理论，就是会考量到说学生是如何学习的假设。我们通过心理学，像哲学一样，对于教育的本质啊、教育的目的啊、教育的类别的判断之外，心理学里面同样会根据不同的理论基础，去帮助我们、提示我们在探讨教育心理学的时候，必须要重视哪个面向，主要包含了说那个从生理发展啊，生理发展跟心理发展心理学那个观点，然后或是那个应该是说，刚讲错，不好意思，就可能说像从行为理论的观点啊，发展心理的观点，跟这个有部分跟认知有关系啊。行为主义的观点，我们应该要着重学习的哪个面向，然后认知主义的观点，认知学习的观点，我们应该着重哪几个面向？讯息处理的观点，我们应该着重几个面向？人本主义的观点，我们应该着重几个面向？这里都是有关于学生学习机制的理论，跟前面那些，其实跟前面那个发展心理学那些生理机制，其实也是息息相关的，就彼此会互相配合。不过可能是重点不同这样子，是跟身心发展息息相关。因为学习其实有时候也会根据那个身心发展，还有一些个人差异跟社会状态去做一些不同面向的考量这样子。然后基本上就有关于说心理学对于在教育心理学里面对于学习理论的启示，就是有关于考量到学生学习机制的面向这样。重点就是在这边。那我们先休息一下，等一下再去处理一下动机理论的地方，学习动机理论的地方。